再看到新城乡一栋两层楼的民宅，24号下午传出了火警意外。消防队员控制火势后，在一楼发现68岁的屋主，还有4岁大的男童跟2岁大的女童。可惜两名幼童已经失去了呼吸心跳，送医抢救不治。而屋主和位在2楼的房客则因为呛伤被送往加护病房急救。而至于详细起火的原因，还有待调查厘清中。浓浓黑烟不断从民宅窜出，屋内火势猛烈燃烧，火舌直窜。一名妇人趴在2楼栏杆等待救援，消防队员紧急搬来梯子，冒险爬上2楼，协助妇人脱困，将她送往医院救治。你看他是浓烟的，一开始是只有烟对，就来不及了，一下子就冒火了。我听到那玻璃爆炸的声音了。火警意外发生在24号下午3点多，花莲新城乡这处2层楼住宅。虽然2楼妇人平安获救，不过消防队员控制火势后，在1楼发现68岁屋主和4岁大男童以及2岁大的女童，可惜两名幼童已经失去呼吸心跳，送医抢救不治。1楼处里面有发现2位一男一女的小孩。跟一位大人我们后续也迅速的将他拉出，但因为吸入性呛伤所以我们去现场给予急救。据了解，事发当下68岁屋主和侄女的3名小孩都在1楼，却只有5岁大的姐姐平安脱困。他出去没多久就烧起来了，出去应该1个小时。有在用电暖器之类的东西吗？是有，可是我出门我有关，不知道是起火原因是什么。一场恶火夺走2名幼童性命，屋主和2楼房客则是因为呛伤还在加护病房观察当中，详细的起火原因还有待火调人员调查厘清。记者花莲综合报道。